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网报节目，今天我为大家带来几则引人注目的新闻。首先，随着中国证监会 CSRC 近期对香港 IPO 的支持以及内地上市规则的收紧，预计将有大量中国企业将筹资计划转向香港，这不仅将提振香港的 IPO 市场，其作为上市首选地的地位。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互联网如何在过去30年间改变了中国，以及中国如何影响全球互联网生态，从电子商务到无现金支付，中国的互联网用户数量和服务采用率均居全球之首。最后，我们关注一下中美紧张局势下的新动向，从美国籍性盟友否认在印太地区扩大北约存在的计划，到英国警方指控两名男子为中国从事间谍活动，这些事件都在不同程度上反映了国际关系的微妙变化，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随着中国近期对上市规则的收紧以及市场监管机构对香港 IPO 的支持措施，预计会有大量的中国公司将他们的筹资计划转移到香港。正如南华早报报道，中国证券监督管理委员会 CSRC 宣布将便利大型中国公司在香港上市，并扩大沪深港通跨境投资计划，这一举措预计将提振香港的首次公开募股 IPO 市场，并巩固其作为上市首选地的地位。 CSRC 还批准了扩大沪深港通机制的措施，允许在香港交易更多产品和交易柜台。过去30年间，互联网如何改变了中国，以及中国如何影响互联网，也是一个引人入胜的故事。根据南华早报的报道，自从1994年4月20日中国连接到互联网以来，中国已成为最成功拥抱互联网的国家之一，拥有最多的互联网用户和领先的互联网服务才能。如电子商务和无现金支付，中国公司巧妙地将互联网适应于中国用户的独特需求。然而，中国也发展了一套，这也发展了一套技术和法律障碍来规范互联网和控制不希望的在线内容。在国际安全的版图上，美国及其欧洲伙伴并无计划扩大北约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存在。南华早报引述美国副国务卿科尔·天博的话说，关于北约在该地区扩张的报道是俄罗斯和中国的假讯息活动的结果。他强调，目前与北约的对话并非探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外部应急情况或将国家纳入正式自卫结构。天波还批评中国错误地将任何与太平洋安全相关的美国行动解读为北约扩张。他声明，北约与印度太平洋国家之间的伙伴关系专注于共同目标，如网络安全和对抗假讯息活动，这些目标远远超出了与中国有关的问题。这位高级外交及外交官的讲话是在美国和平与军事集团与印太国家之间伙伴关系的报告的发布会上发表的。我们不建议北约在印太地区探索区域外突发事件，他补充说，这与我们认为当前对话的意义相去甚远。坦贝尔说，没有真正的联合力量将印太地区国家纳入某种正式的自卫。第五条结构，坎贝尔说，他指的是跨大西洋安全联盟条约中的条款。该条款规定，如果一个成员受到敌对势力的攻击，将采取集体军事反应。公平地说，中国和俄罗斯多年来一直有非常负面的资讯，不是最近，而是多年来在这个问题上有非常负面的资讯。这位副国务卿还批评中国以非常消极的方式表明，美国及其盟国或伙伴与太平洋安全相关的任何举动都可能意味着北约出口。坎贝尔表示，无意在类似北约的协定中巩固军事关系，并表示集团之间的伙伴关系对于推进网络安全和打击虚假信息活动等共同目标非常重要。他认为合作超越了与中国有关的问题，并指出与北京的关系是在此类对话中出现的。坎贝尔说，过去当你谈论欧洲印太战略中的一个国家时，他们在很大程度上就是这样看待中国的。我们现在在欧洲看到的是对整个地区的广泛兴趣，推进与日本和韩国的技术关系，东南亚市场如何考虑与印度接触似的，如何与中国建立负责任的关系。从这些报道中，我们不难看出中国在全球经济和政治版图中的重要性日益增加。无论是在资本市场的动态调整，还是在互联网技术的创新应用，亦或是在国际安全事务的参与中，中国的角色都是不可忽视的。这不仅反映了中国在全球化进程中的积极参与，也凸显了其他国家和地区在与中国互动时需要考虑的复杂性和多维度。随着时间的推移，中国在这些领域的影响力预计将持续扩大，这对全球的政策制定者和业界领袖来说无疑是一个重要的发展趋势。在最近的一系列事件中，英国和美国对中国的态度日益严厉，从指控间谍活动到强烈批评人权问题，再到社交媒体平台 TikTok 的争议，这些国与国之间的紧张局势让国际社会关注。根据澳洲广播公司的报道，英国警方最近指控两名男子为中国从事间谍活动，其中一名被告是国会研究员，这两名年龄分别为32岁和29岁的男，被控违反官方机密法，向中国提供有损英国利益的信息，他们将于星期五出庭受审。这起事件加剧了欧洲对中国涉嫌间谍活动的担忧，英国对此愈发公开表达关切。中国驻伦敦大使馆则回应，这些指控是完全捏造的，并敦促英国停止反华政治操弄。
英国政府还指控中国从其选举监督机构窃取数据，并对议会成员进行监视。南华早报报道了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在一次人权报告发布会上将中国对新疆维吾尔人的待遇称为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布林肯承诺在即将到来的北京之行中将直接向中国政府提出这一问题以及其他人权关切。美国国务院的年度人权报告对中国的一系列问题提出了批评，包括对维吾尔人的待遇、对中国强硬的跨国打压以及香港政治自由的侵蚀。中国一直否认美国对其人权侵犯的指控。在社交媒体方面，华盛顿邮报报道了唐纳德·特朗普对 TikTok 的立场发生了逆转。他指责现任总统乔·拜登想要禁止这款应用，尽管他在任总统时也曾试图封杀这款社交媒体。特朗普的评论是在众议院作为外援方案的一部分通过了一项立法，要求 TikTok 的中国母公司在一年内出售该应用，否则将面临全国性禁令。之后发表的特朗普在2020年曾经发布行政命令试图禁止 TikTok， 但后来这一命令被法院阻止。这些事件反映了西方国家对中国的质疑、关注和不满，从间谍活动的人权问题的批评，再到对于拥有巨大用户基础的社交媒体平台的担忧，显示出国际关系中的紧张和复杂性。这些事件不仅影响到国与国之间的外交政策，也触及到全球民众的日常生活，尤其是那些关心人权、数据隐私和网络自由的人们。随着这些争议的持续发酵，国际社会对于如何处理与中国的关系面临着更多的挑战和考验。在当今这个信息爆炸、敌人政治紧张不断升级的时代，新闻不断升级，发展策都在迅速变化，以应对全球范围内的挑战和机遇。从澳洲到香港再到中国，每一则新闻故事都揭示了这个多变世界的一个面向。澳大利亚广播公司 Australian Broadcasting Corporation EC 的南亚局长和房尼戴耶斯因为他关于 YouTube 上席和分裂主义者 Harpy Singh 来着在加拿大被杀的报道遭到了印度政府的针对。印度当局声称戴耶斯报道越过了界限，结果拒绝了他的签证延期申请。这一事件不仅凸显了记者在报道敏感议题时面临的困难，也反映出政府如何利用签证政策来对付不利于自己形象的报道。尽管如此，戴耶斯表示他将继续从澳大利亚报道印度的选举。在香港，为了帮助小型和中型企业 SMA 小站，香港金融管理局 HTM 推出了一个一站式平台。南华早报报道，这个平台让 SMS 可以轻松比较不同银行提供的贷款产品，包括贸易融资和无担保透支等。这一举措是 HTM 助力受消费者和游客消费模式变化影响的 SMS 的一部分。香港约有3400家 SMS 该市所有企业的 98%， 并雇佣了 45% 的私营部门。这一平台的推出不仅为 SMS 提供了宝贵的资源，也进一步促进了香港的经济多元化和发展。在中国，军事现代化和信息战的重要性正日益凸显。根据南华早报的报道，中国军队已经建立了一支新的信息支援部队，信息支援部队 ISFFF。这一新部队由习近平主持成仪式，接管了之前由这支援部队 SSF 执行的一些功能。而 SSF 的航天部队和网络空间部队将作为独立单位直接向中央军委报告。ISSF 将由前 SSF 指挥官 B1 领导，专注于跨平台和部队的信息获取和分发。这一举措显示了中国军队在现代战争对信息支援的高度重视，以及其在加强战略和战术层面信息优势的努力。从印度政府对新闻自由的限制，到香港金融管理局对中小企业的支援，这些故事共同描绘了一个由政治、经济、经济和军事因素交织而成的复杂全球图景。在这个图景中，信息的力量不容忽视，无论是在推动经济发展，还是在塑造国际关系和军事战略中，都发挥着关键作用。在最近的新闻中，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的刑事审判引起了广泛关注。这一事件在彭博社的报道中被形容为特朗普审判遇到了牙疼。由于担心陪审团成员的安全，法庭决定保密陪审员的身份。这种做法通常只在涉及黑手党或恐怖主义案件的审判中才会见到，但在特朗普的审判中这成了现实。这背后的原因是特朗普的一些支持者可能会对陪审员造成威胁。此外，特朗普的盟友在线上的评论也增加了法庭的风险。这种情况引起了人们对陪审团成员是否能够在被告知可能面临威胁的情况下保持对被告的无罪推定的疑问。另一方面，环球邮报报道了一项令人振奋的消息，加拿大安大省和联邦政府即将宣布与本田公司达成的多亿美元电动汽车 EV 交易。这项交易包括建立一个独立的电池制造厂和一个改造后的汽车装配厂，以及阴极材料和隔离组件设施。安大省总理道格福特表示，这笔投资的规模将超过该省与大众和斯泰兰蒂斯达成的其他 EV 交易，因为本田的投资将涵盖供应链的更多环节。与此同时，南华早报的一篇文章揭示了特朗普对拜登政府可能禁止 TikTok 的看法。
特朗普声称，如果 TikTok 被禁，那将是拜登的责任。他认为这是为了让拜登的脸书朋友变得更富有。美国众议院已通过一项法案，要求 TikTok 的中国母公司字节跳动在9个月内剥离其在美国的业务，否则面临禁令。特朗普呼吁年轻选民在选举日考虑拜登对 TikTok 的立场。值得注意的是，特朗普在任总统期间也曾试图禁止 TikTok， 但被法院阻止。这些报道揭示了当前时代下的几个关键问题：政治领袖的决策如何影响科技公司的命运，重大刑事审判中陪审团成员的保护问题，以及政府在推动清洁能源转型方面的努力。这些故事不仅反映了当前的政治和经济动态，也展示了科技、环境和法律领域中的挑战和机遇。在这个充满挑战的时代，各地领导人和企业都面临着前所未有的试炼。从新加坡即将上任的总理劳伦斯·黄沃恩斯的成长策略，到韩国因应银行系统的压力，再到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试图阻止大型时尚品牌合并的举措，这些事件揭示了全球在经济、社会和政策层面上的动荡和不确定性。瑞金亚洲报道指出，新加坡下一任总理、现任副总理劳伦斯·黄面对的挑战包括新加坡不断下降的出生率，这一指标首次跌破了一。尽管政府已实施了一系列措施，如降低学前教育费用，以鼓励生育，但许多市民仍然对高生活成本和抚养家庭的困难表示担忧。此外，黄还需要应对人口老龄化带来的医疗保健成本上升、美中地缘政治局势恶化的潜在风险，以及与邻国如马来西亚和泰国在吸引跨国公司方面的日益激烈的竞争。新加坡通过提高跨国公司的企业税和加入国际税率来应对这些挑战，但也面临成为洗钱天堂的风险。彭博社的另一篇报道关注了韩国因应银行系统的压力，特别是在房地产领域的风险暴露。韩国某一贷款机构的违约率近年来几乎翻倍，达到了 6.55%。 韩国资本市场研究所的数据显示，对房地产部门的阴影，银行融资去年达到了926万亿韩元，是10年前的4倍。政策制定者已经扩大了某些贷款担保，以限制风险的蔓延。然而，泰荣工程建设公司 Taeyang Engineering Construction 去年的一次突然重组宣布，凸显了风险突发的威胁。这一事件提醒全球投资者，韩国可能只是全球范围内可能发生类似事件的一个缩影。在美国 ，FTC 对时尚界的一次大型合并提出了挑战。根据彭博社的报道，FTC 已经提起诉讼，试图阻止 Tapestry 以85亿美元收购竞争对手 Capri Holdings， 理由是这笔交易会在可负担豪华品牌的首代和配饰领域提高价格。 Tapestry Speed 和 Stuart Weitzman， 而 Capri 控制住美国 Course Assessor Jimmy Choo。 FTC 的这一行动标志着拜登政府首次在时尚配饰领域使用其反垄断执法权力向交易。这些事件共同描绘了一个全球范围内充满挑战的画面，从政府到企业，从社会议题到经济策略，各方都在寻找在这个动荡世界中生存和发展的道路。无论是面对人口结构的变化、金融体系的风险，还是市场竞争和法律挑战，这些故事都凸显了适应和应对复杂情况的必要性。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 6hourbrief.com， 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